Olive Ting founded a public relations company catering to the technology sector. By her early 40s, she ascended to the role of chairperson at the prominent multinational corporation Ogilvy, earning the title the Godmother of Public Relations. 我觉得我的第二人生太拼了，油门不是踩到底，你就可以到达目的地。我现在到了第三人生之后，就是我重新调整我的作息跟我的时间管理。那以前可能100% 都在工作，所以我现在1/3工作，那1/3做我自己想要做的事情，那1/3就是跟好朋友啊、跟家人相处，就这样切分。那我的生活跟工作，我就觉得比较 balance。那反而我现在更喜欢我自己的工作，因为我在投入的时候，我会觉得更有 energy。In 1992, Olive Ting founded Taiwan's first tech public relations company. She later became a prominent figure in the PR industry, earning the title Godmother of PR. However, in 2014, at the age of just 55, Olive Ting decided to retire and embark on her third life. Why did she choose to retire at the peak of her career? What does she plan to do after retirement? Let's get to know Olive's story of a remarkable transformation and a new beginning. In 1992, Olive Ting founded a public relations company catering to the technology sector. By her early 40s, she ascended to the role of chairperson at the prominent multinational corporation Ogilvy. Olive oversaw Taiwan's largest public relations media resources during her tenure. For over 2 decades, she has wielded considerable influence in the field of public relations, earning the title the Godmother of Public Relations. 我觉得公关教母这身份就是我也不知道怎么来的，可能我比较资深吧。可是我一听到这个名称的时候，其实对我来讲是压力蛮大的，对，而且我觉得有点承担不起啦。后来我也是自己转念，就想说，那既然这个封号要放在我身上，那我怎么样去让这个封号可以达到帮助到大家，或是我可以扛得起，所以我后来就决定说，那我来做品牌公关方面的这个观念的推广大使。很多人都觉得公关的工作光鲜亮丽啊，每天都跟名人吃饭啊、party 啊，穿得漂漂亮亮啊，而且很多人又觉得说，公关是不是都可以把黑的说成白的？那我觉得这个其实对公关都是很大的误解。然后公关真正的精神其实是做良好的沟通，就是跟你的 stakeholders， 就是利益关系人，那公关其实全名叫 public relations， 它其实是公共关系嘛。那公共关系就是你作为一个主体，不管你个人或企业，你对于你的利益关系人，不管是政府啦，不管是员工啦，不管是投资人啊，各个面向，你怎么去做好这些关系？长久以来，大家对于公共关系都会有一些的误解。那个时候没有104的年代，在找公共关系工作的时候，其实你看到报纸上面的求职栏比较多的那个公关都是晚上出来的公关。那其实你出去工作的时候，你跟人家讲说你在做公关的时候，其实别人也充满了脑中上不同的想象。She founded Taiwan's first technology public relations company during a time of rapid societal change, realizing her dreams and achieving financial independence. 但我那时候想法很单纯，我觉得每一个人应该做自己最擅长的那件事情。那如果不擅长的，就交给别人去做嘛。所以我从一张桌子一个人开始创业。那我因为在科技业待了大概10年，然后我最后做到我喜欢的那个工作就公关，所以我就找到我自己的黄金交叉点，我就觉得我就创一个科技公关是我自己最擅长而且最能够manage 的一个工作。那时候可能就是很有勇气就创了业。那创了业之后，我才发现说，哇，我刚好站在那个趋势的风口上，因为在1990几年的年代，那时候刚好是台湾或是全球科技业最 booming， 就是一直在往上走的年代，所以那时候台湾的市场也是好多外商公司刚好在那个时候进入台湾，不管什么
有名的外商啊 ，Intel 啊、Microsoft 啊、Dell 啊、Cisco 啊、3Com 啊、Compaq 这些，就是大家都念得出名字的外商都一一进入台湾。然后他们到台湾之后，第一个就是想要找这个公关公司来代理他们公司的形象跟 image。In 2002, Olive's public relations company joined Ogilvy through an acquisition. She methodically handled internal communication, ensuring stability among employees and successfully integrating into the new organization. 我们那个时候其实因为在科技产业，我们看到很多公司的 merger and acquisition， 就是并购的这件事情。我们常常跟客户讲说，你一定要先对内，再对外。其实他对于我们那个时候就是刚萌芽的这些的人，他有做第一点，先做整体公司这样子的说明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然后另外一件事情，我印象最深刻，他有非常清楚的论述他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其中一项，而且那项其实后来其实也变成真的大家也很认同的一个观点是，他希望提供给我们更大的舞台。我觉得他在经营文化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想法，是他会很给年轻人机会。这件事情也传承了到后来，他就算是离开了奥美之后，事实上他在 AMA， 他跟很多的年轻的创业家在一起，然后甚至他开立在50岁以后开立影响力品牌学院，然后希望可以透过一套的学程跟工具，帮助真的年轻创业的人，他可以把事情做成功跟做好。我觉得他本身啊有一个很特别的特质啊，他能够转念。他现在教导学生还有跟很多的企业家沟通的时候呢，他也特别强调这一点。转念是第一个，你要很诚实的面对你现在的处境。当你了解到这是无可逃避的一个处境的时候呢，你唯一能够做到的就是承认它，放下它，面对它，然后你改变你一个想法，找新的出路。所以他几次在起伏当中呢，我们都观察到他能够转念。那我们知道一个人的想法会形成一个人的性格，而这种性格又会决定一个人的命运。那这几次大的转变，其实最后都变成他转向一个更加正面而且突破的一个境界啊。觉得人生难免有很多的挫折挑战，然后我们怎么去面对这些挑战跟挫折跟苦难，然后我们对生活还怀有希望跟美好，那个是一个很可贵的精神，也是促成我们可以走到今天的那个力量。我就很有感慨，然后我也希望可以勉励大家，就说不管遇到什么样的挫折苦难，我们都要相信自己，相信美好。我曾经在职场的工作的职涯当中也遇过被很亲密的这个伙伴背叛，但最后呢，能够让我重新爬起来就是转念。因为我曾经因为那个案例，我从此不再相信人性，那我变得很不快乐。那我现在那个泥沼里面，公司的业绩也掉，然后对人性也不相信。后来我才发现，就是说，如果你因为这样不相信人性，那个才是对自己最大的惩罚。Olive has provided PR support to global corporations and brands. She writes and shares career experiences in books published in Taiwan and China, mentoring young professionals on work ethic and values. 像我是念中文系，你知道中文系的人就是一开始的时候浪漫到不行，根本没有理性可言，所以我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公关这个工作带给我太多太多。如果没有公关这个工作，我觉得我今天一定是浪漫的就脑袋瓜像一团浆糊一样，对，根本没有逻辑性可言。所以我觉得其实理性跟逻辑跟思考力、辩证力或观察力，或甚至很多很多的能力、应变力，其实都可以在工作中培养。我工作了这么多年，然后我就是在做沟通产业，然后我自己从这份工作我也得到了很多的养分，所以我也很愿意
把我在职场上可能跌过的跤，或是我看过很多人犯的一些错误，我把这些案例写出来，然后让更多人阅读看得到，那 maybe 我可以写出很多人就不要再犯同样的错。A professional in public relations is expected to have the ability to speak eloquently and charm people with words. However, it is surprising that even the godmother of PR once lacked social grace, leading to awkward situations. 像我刚踏出这个校园第一份工作的时候，那时候就很白目啊，讲话就很直接啊。那昨天才听一个主管讲好是要这样做，结果后来隔天开会的时候，我发觉他怎么转向了？又说听到那个老板讲一句话，他马上说哦，其实我们想要这个是往 B， 然后我就很白目说，主管你昨天不是在讲要我们往 A 走吗？你怎么今天又往 B？ 你说我是不是很白目？就没有给那个主管留面子，然后也不知道就是就是讲这么白目的话，后来让那个主管下不了台。那还有一次就是我一个其实蛮好的工作伙伴，然后那时候公司人手又少，然后案子又很急，所以我在一次的会议里面就指责他说，你领这么多薪水，你怎么可以只做这样的事情？你应该多担一点责任啊，帮公司多思考一下。结果我这样讲也是让他很没面子，所以就会议完之后他就提辞呈，所以这个对我也是一个很大的震撼，所以让我更知道就是说讲话真的要有同理心，不要一股脑想到什么就讲什么。在我这本书里面我也讲到很多，就是话不要多说，然后话就是说重点哦，不要迂回的讲太多，有时候很容易被断章取义。然后有时候得理要饶人，好，不要得理不饶人，或者是说，有一些在职场上，我们有时候看破不点破，像这些很多都是不是只有沟通技巧，而是我们自己秉持一个什么样的信念，哦，或者有同理心去同理别人，我觉得沟通才有办法做到位，别人才能够听得进去了。那我写这本书呢，一开始也是出版社觉得说，我在公关界这么久，处理过这么多的这个危机哦，跟客户沟通，所以我一定是一个舌灿莲花或是妙语如珠的人，但其实并不是我在这个服务客户的过程当中，或者在职涯的过程当中，我也说错过很多话。Olive's communication skills stem from workplace training and insights gained from life experiences. Over the past 30 years working in public relations, she has devoted herself entirely to her work, often neglecting her physical well-being. 我觉得我的第二人生太拼了，就在职场的时候，我那时候大概除了工作只有工作，所以有一阵子这个都把身体都搞坏了。老天爷给我很多 sign， 就是警讯，比如说我突然这个晕眩，然后起床的时候都会倒在地上，起不来，然后甚至有一阵子这个颜面神经麻痹，也到了半年才能康复，或是说我在感冒或是发烧的时候，就只想说我手上的工作要怎么完成，就赶快去打点滴，马上又回到客户端来工作。所以那时候其实我觉得我没有把我身体放得很前面去思考，那所有的精神精力都在工作跟客户身上。所以如果能够回到当时候，我会告诉我自己说，不要那么辛苦，然后油门不是踩到底，你就可以到达目的地。或许放松一下，可能更有效率，你的人生会更不一样。At 54 years old, Olive, a former folk singer, chose to retire. 一个人啊，可以在他非常高峰的时候啊，决定啊，他要迈向另外一个曲线啊。这是一个很勇敢的事情。我记得当时呢，他告诉他这些朋友，就是你们送我这些礼物啊，我宁可要你们协助我来做一个告别演唱会。那他年轻的时候呢，曾经参加过金韵奖啊。那当然那个时候他还很多时间在这些 pub 和咖啡厅里面驻唱啊，所以像
我们好朋友那个李健富啊，民歌手啊，这个大家都是回忆到那个时光的时候，都会非常喜欢那一段时间啊。300 people attended this farewell concert. Standing on stage, Olive felt the blessings from friends, family, and colleagues. Gracefully bidding farewell to the past, she embraced the next stage of life with a rich and joyful heart. After resigning as chairperson and leaving her job, Olive had a lot of free time and newfound freedom, which led to a period of adjustment for her. 我在第三人生的时候，我没有说一定要吃喝玩乐，可是老实说，我知道，就是很多人在过退休以后的生活的时候会有一点慌乱，就是如果你没有做准备好的时候，那的确就是前3个月会很开心啊，每天这个游山玩水、吃喝玩乐，然后跟很多好朋友一起相聚，然后摆脱工作的这些压力，的确过了一段蛮舒服的日子。可是2、3个月后过去之后，你就会开始想说，如果我还有大半辈的日子，如果这样的日子持续过，你还会很快乐吗？ For over a decade, she has honed several skills, such as calligraphy. However, her true passion lies in oil painting. She can paint for hours without getting tired. 她投入在绘画的时间其实是很长的。你可以想象一个人哦，从10几年来，他每个礼拜2天进教室，然后去磨练他的技巧，然后当然他也很enjoy跟同学之间的互动，这个不容易，这个整个坚持下来哈，我甚至于不会用坚持，我觉得他是很enjoy这样的过程。那刚好，如果你的理解够，你甚至会产出有一些很好的作品，为你自己留下一个很好的记录。On the eve of her 60th birthday, Olive fulfilled one of her annual wishes by hosting an art exhibition with her teachers and friends at Foguangshan in Tainan. 他那时候有一点担心问我，那我就说可以啦，来办啊。然后那作品我看起来，我觉得他水准是够的，所以他们去办了一个生涯的首次个展，那结果很成功。然后也得到很多回响。林娟她自己说，她觉得当时在那的时候，其实是有点像初生之犊不畏虎这样。现在让她去办个展，她要考虑很多。我们在学画画的过程里面，通常都会从比较严谨的造型的那色彩的这些锻炼开始。那久了以后，你发现它其实是受控制以后，你就会开始有你很主动的你想要表达的东西。那个声音一旦越来越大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想要更自由的画画。那自由画画不代表你不能有不需要有基础的东西，不需要理性。所以画画呢，我认为它是理性是一个手段，感性是一个目的。所以画画这件事情，其实老实说，我觉得不是只有在学才艺，而是我自己内心跟心灵的对话，自我的对话。那学习的过程当中，我觉得不是只有画画本身，还有跟老师，还有跟同学之间的互动对话。我觉得对我人生的成长，我觉得都有很大的能量。After bidding farewell to the first half of her life's hustle and bustle, she is now adjusting the focus of her life. What remains unchanged is her commitment to living earnestly every day. 我现在到了第三人生之后，就是我重新调整我的作息跟我的时间管理。那以前可能100% 都在工作，所以我现在刚1/3工作或是做公益，那1/3做我自己想要做的事情，比如说画画啦、学才艺。那1/3就是跟好朋友啊、跟家人相处，还有去旅游，大概就这样切分。那我的生活跟工作，我就觉得比较 balance。那反而我现在更喜欢我自己的工作，因为我在投入的时候，我会觉得更有 energy。Olive focuses entirely on work in her second phase of life, aiming for her sense of achievement. In her third phase, she seeks purpose. She's been actively aiding new startups and second-generation entrepreneurs in brand building in recent years. She also uses AI to spark inspiration while writing books.
我觉得 ChatGPT 蛮好用的，我觉得我们现在应该要学习跟 AI 一起共存，然后让它来帮助我们工作。比如说我最近有时候会写第三人生的书嘛，那我就会想说，那创造幸福的人生到底还有哪些方式？我们来问 ChatGPT 看看，告诉我创造幸福的人生还有哪些做法？ After turning 50, Olive's life became even more colorful and fulfilling. In 2017, she compiled her experiences in living a vibrant life and wrote, "Enjoy It, Life After 50." Despite being retired for a decade, she remains diligent in writing, sharing her insights and values in practical guidebooks. Olive indulges in leisure activities with joy and ease, alongside a close-knit group of friends with whom she has established the 狐群狗党. Together, they actively learn and live happily. 狐群狗党已经创党了接近20-30年了啊。那我们丁老师是创办人，那我们发现到我们这个创办人有一个特色啊，就是特别糊涂啊。我们创办人会掉手机、掉平板、掉钱包、掉护照，甚至我们一起参加音乐会的时候呢，他把我们所有人的票忘了带来。我们要成立一个党呢，就用这个“胡”字来做这个起头啊。那另外呢，它有一个积极的意义啊，就是我们觉得，我们这些人到了这个年纪啊，要学习郑板桥的“难得糊涂”。这个狗呢，是另外一个我们这个创办人啊，这个丁老师的一个特性啊，我们把它叫做“狗日新”。日日新，又日新，也就是说，大家都要有一种精神，不断的呢去学习新的这个知识啊，要到新的地方去旅行啊，然后要试试新的餐厅，到卡拉 OK 要唱新的歌啊，不同形态的歌啊，那经常也要去听一些不一样风格的音乐，去看不一样的电影，上不同的课。Olive, a mother of two, values communication with her children. She often engages in conversations with them, especially during her daughter's career exploration after graduation, using a guiding approach that is free and open-minded. 我觉得自由派的教育方式主要让我可以自己摸索，还有追寻自己想要做的事情，然后从中我觉得这个发掘到追寻，然后到实践自己的梦想的这个过程，我觉得非常的可贵。我觉得我还蛮幸运的，因为妈妈比较不会给我这方面的压力，她其实还蛮放手让我自己想做自己的事情。她在我大学毕业的时候，她没有说我一定要从事公关类型的行业啊，然后我有说我想要去学关于设计方面的课程，然后她也都蛮支持我的。Olive's son, who is 8 years older than her daughter, receives different treatment. Since childhood, he has dreamed of being a professional gamer, but this has been met with opposition from Olive. 一个反对，一个坚持，到最后一路呢，我发觉我已经就是阻止不了小孩他喜欢电玩这件事情，然后我就慢慢修改我的态度，因为我发现就是父母跟小孩的对抗，其实到最后输家都是父母。后来就看到我儿子真的是一路走来始终如一，他真的没有放弃过电玩，后来变成游戏业，后来变电竞行业，所以他现在从事的行业就是电竞行业的 marketing。那我后来从这件事情我自己也 learn 到，就是说其实我们不应该用父母有限的知识去框架小孩无限的未来，因为在现在有未来的工作有80%是现在还不存在。Olive emphasizes that by learning to see things from another perspective and thinking differently, one can generate greater energy. 我一直就是我要相信美好，然后相信自己，然后挫折的时候我会跟自己对话，我会写感恩日记，要不然人生，你会觉得说哇，这个挫折或是不如意的事情10之8九，对，你又要永远保持很
正的能量去对付未来这么多可能发生的事情，你不转念是不行的。对，我当然希望就是说我每次面对他人的时候，我都是很有能量。但如果真的能量不好的时候，我也会很坦白的跟对方讲，或许改个时间哦，或许用另外一种方式。现在就是不要再勉强自己了啦，因为勉强自己也很累。对，我是虎井狗党的党主席啊，我也希望他政功康泰，我们永远会巩固领导中心啊。作为他很多朋友的今天有这个机会做这个代表啊，我也要跟他讲，我们都觉得很幸运有这个朋友啊。那送他一句话的话就是，夕阳无限好，彩霞正满天，啊，那我们希望他继续去做梦，继续去完成他许多的梦想。In her second life, Olive devoted herself fully to her work in pursuit of a sense of accomplishment. In her third life, she seeks a sense of purpose. Even after retirement, she continues to shine and stay relevant on the stage of life, passing on her valuable PR and branding experience to the younger generation. Olive has been an inspiring figure worth learning from at every stage.